来了。啊，喂兔子呢？嗯。水哥说自留地缺两袋尿素，我不给驮过来了。啊。在家呢，啊！我还以为你在这炕上缠脚呢。怎么了？嫌迎接的慢了是吧？那我明天一大早啊，到村口迎接你去。哎呀，那谁嫌你慢？那你啥意思？尿素驮来了？驮来了。哎，怎么是一袋儿啊？哎呀！两袋我驮不动，就这一袋还拧了我一身汗呢。哎，老了。老了，我还不知道你呀、啊。你干那事儿啊，一点都不老。哎，水哥，嗯，您那是个什么？什么什么？哎，你过来。没有啊。这儿，你过来，你过来。这儿这儿这儿，你过来。哎，你过来，过来。哪儿？这儿。嗯。想我了吧？不想。栓栓，栓栓，啊，你这是干啥呢？你家的铡刀我用下，今儿上午我铡点草，刀笨了，磨不成啊。我给你磨一下。不能磨了。刃口从中间断了，刃口从中间还能断啊！真是，齐刷刷的断了，不能用了。你是扎钉子了还是扎铁了？就是扎钉子了。来亲戚了，玩的旧了。哦，那你忙着，我到明亮家再看看。那你忙你的啊。咋了咋了又咋了？你说我咋了？我咋知道你咋了？说你想咋？你他娘的男不男女不女的，男人干的一点事儿你一次你都干不成，你还有脸子给我放脸子呢？这一辈子有你这么个男人，我算倒了八辈子霉了。我我不该担的名声我担了，我不该受的气我受了，我不该做的事我做了。你们都有气，我没气。
没脸没脾气了吧？我啥也没说，我说啥？厚啥厚？给！哎，你到底吃还是不吃啊？塞宝，一会儿吃完了饭，把这袋子尿素撒到咱自留地里去。今天晚上，水就轮过咱们家来了。